正好，食早顿啊！我今仔日煮了食咸糜哦。无你是咧跳针哟？昨暗遐心种代志，我话嘛讲到遮坦白啦，你是一点仔感觉拢无？我应该有啥物感觉？咱毋是有约束过，冤家袂用冤过暝。凊彩你啊，你若要安尼甲目睭早的，耳坎暗的，挂大家心肝过日子，无人敢甲你主动。你咧讲啥？我听拢无。莫去讲话啊！紧坐来食，啊无我拢啉去啊。免啦，你安尼才会有胃口啦。你心保护清楚哦，你要互大家安尼受苦，是你的选择，毋是我无情，甲我无关系。宝贝，爸爸吼爱赶去上班，袂好食早顿啊。马紧，咱家己食哈。互你困碰伊，应该袂伤委屈哦。至少有所在会当困，嘛无人甲你吵。无亲像昨暗，正好伊直甲我母家拢无法度困的。伊的体力真正足好的，互我感觉足忝的呢。安怎？摕到尾吐吼？若安尼，你哪毋赶紧走？这是阮兜，应该走人是你。有佳文，我真正毋知影应该讲你死脑筋，还是毋知影好歹啊。你拍死无想要住伫咧这间厝会用的。即摆正好甲因妈妈无伫的，我的心肝嘛无遮尔恶毒。你小等下，若是吐骹死死昏昏去，我会替你叫救护车，替你送去阮的病院，住伫个上高级的 VVIP 病房，住到我欢喜为止。住到你欢喜为止。你啥物意思？讲你即马要甲我绑票，还是软禁？你上好甲安尼做。我当然甲安尼做啊，为着要替算好，争取伊的自由，有啥物代志拢甲做。你要做啥物随在你，伟弟，我绝对袂离开这间厝。你的面皮有够厚的，我真正毋知影，正好奈互你这款的查某人低调调的。这就是你传好的早顿，正好应该无叮当过，就出门对无？你敢有想过，一个查甫人的位，你拢抓袂掉，无怪抓袂到伊的心，正好根本就无介意食这种老岁仔人食的早顿。你甲我伫咧饭店过暝的时阵，阮拢叫 room service。一气过来就要啉一杯黑美式，然后食新鲜果汁，甲欧姆蛋。啊，毋过正好亲像囡仔共款，哪食哪耍，一直要甲我约转去眠床顶，早顿食到变成中昼顿。安怎？你阁无爽快心？
你哪唔赶紧出去求救啊？隔壁拢是查某人，我睇你感觉足悲哀的。你无爱互别人好过，嘛唔肯放家己煞，安尼对大家到底有啥物好处啊？好啦，我这起早就遮尔啊认真咧苦劝你，我可讲到巴肚足枵的呢。看你七早八早就起来准备早顿的是物，我若是无食，就讲袂得过啊。你这啥物意思啊？我无传你的。咱的爱风风雨雨做阵行。你这啥物意思啊？我无传你的。真正足歹的呢。我当作你是媳妇啊，想袂到你阁会互我好看。好啊，那呢咱看，谁较厉害？你莫话啦！虽然我即马袂用告你通奸，啊，毋过我会当告你私闯民宅。你若是甲卡着我就告你伤害罪。你遮尔啊捌法律，哪会去互我失过去啊？放心，我袂甲你拍，我只是爱你甲涂骹物件受伤的，啊，若无，若正好转来，你就会无欢喜的呢。这无需要你交代。你知影你家己的本分安尼就好啊。你即马伫咧这间厝上大的功能，就亲像会骹手人共款。房间有我甲正好，换落来的衫、被单嘛用垃圾去啊。你等下爱记的，甲伊摕去洗哦。啊，毋过我身躯顶的这件衫，可能爱等正好转来替我烫。你即摆穿的衫是我买互正好，你根本就无资格穿。无怪料身遮尔差。不管安怎讲，即马是我咧穿正好穿过的衫，就敢若伊伫咧甲我揽调调的，真正足亲密的。有佳文，你应该真久无这种的感觉对无？你甲我听好，你若一天无离婚，我就会想尽办法来折磨你。一个月、2个月，你过好落去。啊，毋过我对毋相信，10年、20年，你阁挡会掉？这是长期的抗争，你要想清楚。你要长期抗争，我就陪你。只要我一天无甲正好离婚，你就无资格，嘛无权利和伊做伙。不管是30年，还是50年，张正浩永远是我的翁，甚至最后，伊的墓碑顶悬写的，也是我甲伊的名。你可能连伊家伫咧叨位，你拢唔知影。你即摆是咧纠缠郑浩是？我是甲事实讲互你听。好，那咧咱看，谁会命扛的，谁会当较久。哎呦，安怎？巴肚枵的吼？
你会当咬你家己，啊，毋过巴肚内底的囡仔绝对袂当咬着。你紧出门买物件食。是讲这个囡仔真正足可怜的，有你这种查某人做伊的妈妈，硬要霸占别人的查某人，别人的厝嘛，甲伊占条条的。你这是去食你赶庙公。这间厝是我甲正好，还有囡仔的厝。占掉我走的人是你，毋是我。若真正是安尼，你哪会连家己的房间拢毋敢去，连出门拢毋敢出门？你若是真正有才调，你一世人莫出门，归去，甲你巴肚内底的囡仔，伫遮做伙枵死。最巧的。